针对我们的亲朋好友，这个加拿大所有的人，乃至于宇宙所有的众生，那我们来回向给他们，把这个慈悲的力量、正能量，跟他们分享。那随着我念，愿一切众生没有敌意，愿一切众生没有敌意，愿一切众生没有嗔恚，愿一切众生没有嗔恚，愿一切众生没有痛苦，愿一切众生没有痛苦，愿一切众生保持快乐，愿一切众生保持快乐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